今天能不能够继续的上攻？已经有法人认为第一季的指数有机会来挑战一月初的前波历史高点喽。好，有可能吗？赶快连线请教资深分析师王兆立。兆立早安。主持人好，各位投资人大家好。好，兆立目前看到四大期指开盘，看到台指期呢是呈现多头续攻的态势。那昨天哦，外资呢也终止了过去两天对台股的调节，转为买超。那最主要原因当然是因为这个俄罗斯普丁宣布从乌克兰边境部分的撤军，电子股昨天的买气就回温，成交占比回升到六成以上。昨天呢是由台积电、联发科领涨 ，IEC 设计族群大反攻，载板跟记忆体昨天也是电子股里面最热的一块。那金融、塑化跟航运昨天都有助攻。那昨天看到了这个外资在期现货同步的做多，但是这个买超能不能够延续呢？那投信哦则是连续12天买超了台股316亿元。八大关谷行库昨天功成身退，结束了连两天的买超护盘。那已经有很多的这个投顾法人都认为第一季的指数有机会继续的向上垫高，甚至呢有机会来挑战一月初18619点的历史前高。那你会怎么观察哈？美股昨天收盘是涨跌互见的，似乎还是在观望这个乌俄之间的变数。那台北股市呢，短线是不是要看量？量能要到多少才能达到一个有效的供给量呢？对，没错，我想在美股的部分，今天当然涨跌互见啦哈。那其实最主要是因为 Fed 的一个会议记录啊，它没有更鹰派啦。那其实这也代表就是说，市场之前预期升息三码，三月升息两码的部分哦，接近100%。那最近来讲的话，开始出现了滑落，来到44%附近的水准。所以，假如说以这样的情况来看的话，美股的部分应该会陆续的一个走稳。那当然，俄乌的部分，我觉得应该影响性也不会太大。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台股哦，当然，假如说我们就短线上而言哦，其实前波的高点18350附近啊，哈，那会有压力啦，除非成交量它可以进一步的扩大。因为你可以看到，其实金城银行的一个董事长他也说啦，台股假如要攻上20000点、嗯、要有2兆的新的活水啦。好，那当然我们不要说20000点啦、嗯、我们先说18350这个地方，先说18350这个位置，对、嗯、先说这个短线就好了、嗯、就是说这个成交量哦，你至少哦要放大到3000亿啦。昨天只有2696亿的成交量还不够啦哈、嗯、就是说你上攻的过程当中，你的量能要逐步的一个放大。因为假如上攻的过程当中可以量能不要逐渐的放大，那是筹码相对而言是比较安定。可是重点来了，现在的筹码说真的不是那么的安定，因为外在的变数灰犀牛它还是多，所以市场上有时候心情哦没有那么的坚定啊，所以我觉得必须用稍微的滚量的方式哦，才有利于指数来挑战18350点。那当然支撑的部分来讲，我觉得因为俄乌的议题、升息的议题等等，短时间我想冲击性也不会太大，除非有比较大的啊所谓意外的一个利空，不然其实接近18000点17950这附近支撑性也蛮强。那焦点股的部分来做观察，因为电子股占大盘的市值哦，大概还是有61%的水准啊，好，所以就是说你指数角真的要往上攻的话，那当然由电子股来做领军，那其他的传产啊或者是金融它也必须助攻啊，不能说哦只涨电子，其他的传产的部分也不涨，那当然就会产生一些的压力。那以目前来看的话，我想市场上比较聚焦的电子股当中，当然哦有记忆体啦，有 IC 设计啦，那 IC 设计里面当然又分很多啦，另外的就是在其他半导体的部分，比如说像晶圆代工或者是像是载板的一个部分，就是说我认为你目前的持股比重大概是50%附近、嗯、然后选择一些未来展望相对而言比较好的业绩会具备成长的这些个股来进行布局的。好，那电子股、哦、这个礼拜缺货涨价的议题哦，似乎呢从这个晶圆代工已经转向到了记忆体。那超微执行长苏姿峰昨天就透露，晶片短缺的问题不太可能在2022年结束，超微收盘是下跌了3%。那台积电呢，昨天外资是结束了连二卖转为买超，可是包含了联电跟利基电这两档成熟晶圆代工制程股，昨天外资都还是站在卖超的。那外资哦，昨天呢在电子股里面买超最多的是2344的华邦电。华邦电昨天的股价呢也创了本波段新高，外资投信都在买。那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威腾凯霞因为原料污染引发了快闪记忆体供需吃紧，市场就传出美光那晶片的合约价跟现货价
都要大幅的调涨。不过美光在收盘的时候呢，是小涨了0.04%。那你会怎么看昨天整体的记忆体族群涨势？其实算是蛮整齐的，不管是华邦电还是南亚科，都来到了本波段的新高。那今天记忆体类股，如果早盘还有开高反映这个涨价的题材，还有加码的空间吗？对，没错。我想记忆体的部分来讲的话，其实假如说我们拉长时间来做观察，当然元宇宙的高运算能力等等，升级低润哦，当然是不可或缺的一环呐。好，再加上最近来讲的话，威腾跟凯霞的一个原料污染的一个事件哦，所以让生产受限。不过这一块来讲，最主要是在3D 的 NAND Flash 的部分哦，并不是2D 好。那我个人是这样觉得，其实你可以看到最近尤其今天的媒体哦，写的现货价也要大幅的调涨啊，合约价也要大幅的调涨，在 NAND Flash 这一块，我是认为啦，其实第一个，这个当然因为生产受限哦，所以你可以看到最近 3D 的部分的 NAND Flash 或者是 2D 的部分，尤其 3D， 因为主要影响是 3D 的 NAND Flash， 所以 3D NAND Flash 最近这一段时间的报价的反弹幅度确实是蛮大的。可是呢，重点来了，股价的部分，这一些制造商的部分来讲的话，其实也都是涨幅哦，跟着报价来出现涨幅的情形。好，那其实股价涨了那么多，那今天报纸又用斗大的消息，其实让我们感觉好像这一两天好像所谓的一个NAND Flash 的部分好像突然之间才涨哦，现货价的部分，可是其实它已经涨了好几天了啦。在还没有污染事件之前，其实你自己可以去看 3D NAND Flash 的报价，其实它就已经涨了，在还没污染前就已经涨了。那涨到现在，其实它的涨幅有开始陆续收敛。好，那股价的部分，它当然基本上它是跟着现货价，所以我个人觉得，其实今天假如说这些记忆体的，你比如说像所谓这一些记忆体的部分，假如再出现上攻的话，我觉得短线上你不要去追哦。我认为搞不好今天来讲比较容易出现所谓开高走低的一个格局，所以大家要特别小心，不要看到报纸的利多就去追。好，那这一部分来讲的话，当然报纸写到美光涨价 NAND Flash 的一个现货源的部分，那 NAND Flash 的部分当然最大的受惠就是8299的群联，所以你可以看到最近的股价表现蛮强。 NAND Flash 的部分最主要就是华邦电跟所谓的旺宏，那华邦电的部分你可以看到它以 NAND Flash 跟 DDR3 就是立基型的记忆体低润为主啦。那这两块来讲的话，其实报价最近来讲也相对表现是不错。 DDR3 的部分一区哦，你可以去看，其实它几乎快接近去年的高点的附近，以现货价而言。所以你可以看到华邦电为什么股价这么的一个强。可是我也强调，你不要去追标准型低润的部分，当然以南亚科立基型的 IC 的所谓低润的部分来讲，当然就是预创。所以你可以看到金豪科这两档股票在昨天的股价表现相对上来讲是比较强势。 DDR4 的电源管理 IC 的部分有茂达，那当然有些人就往通路模组微刚3260的一个部分来进行所谓的布局。好，刚才所提到的，其实结论就是说，今天急涨的过程的，今天假如开高，我个人觉得应该是逢高减码。你要买记忆体的，其实你可以等待未来回档再进行逢低的留意。好，那 IC 设计族群昨天看到了也全面反攻哦。昨天尤其是细制材股相当的强势，像是世星 KY 昨天盘中是亮灯攻涨停，智源、创意、力旺这几档细制材指标股，昨天的股价表现都是强势的。那主要的原因到底要怎么解读呢？因为如果乌俄之间的紧张局势稍有趋缓，那原本大家比较担心，半导体的一些关键材料像是奶跟靶，就不怕俄乌会断供了吗？那昨天世星、裕创、金豪科、点序跟升达科有五档 IC 设计股，昨天都是强势亮灯涨停。金豪科呢，它也是反映这个记忆体报价上涨的一个利多。另外，元宇宙概念股里面呢，亚信跟智晶也是昨天强涨 IC 设计的指标。那最近大家比较多讨论的是投信索马的 IC 设计，如果又搭配高券资比，比如说智源呐，还有世星 KY， 它现在的券资比也来到了30%以上。那你会怎么观察？因为反而认为，接下来要公布财报，那 IC 设计因为一月份的营收普遍表现都是相当的亮眼，财报行情已经酝酿要接棒表态了吗？对，没错， IC 设计的部分其实你可以看到，当盘势不好的时候，其实因为有些 IC 设计确实它的本益比比较高，所以你可以看到之前 IP 的股票，你不管是力旺啊、创意啦、等等这一些相对本益比高的，其实在前一段时间修正的幅度都蛮大的。可是当盘势假如比较稳了，大家的信心稍微比较强一些些的，
其实大家有没有发现，股票真的会涨的，就在 IC 设计这一类的一个族群。那当然 IC 设计类股分非常多的一个种类啦，那最主要就是说你去选择的就是未来展望相对上来讲比较好的，它的产业趋势是站在对的，未来你看到它的营收跟获利会有比较爆发性的成长这一些的股票。那假如说以这样的情况来看的话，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当然昨天有蛮多的 IC 设计类股股价都是出现比较强攻的一个走势啦。好，那当然未来能不能再强攻，或者是能不能再创下波段的新高，甚至于股价历史的新高，我个人觉得啦，其实有一块的部分，当然你可以追踪筹码的，你可以去观察投信啊、外资等等这一些的一个买卖操。可是假如说我们就产业的一个部分来做观察的话，其实你可以看到有几个啦。第一个当然电源管理 IC， 其实大家也知道 IC 里面其实现在最缺货的还是在电源管理 IC， 所以你可以看到矽力股王矽力还是台湾的股王就是说电源管理 IC 这一块虽然股价最近回档蛮多的，可是电源管理 IC 还是不错。另外的就是在所谓的 Type C 的部分，因为欧盟拼年底要统一充电所谓传输的一个接口的规格，大陆的部分也陆续的会统一。好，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当然苹果它现在在手机的部分来讲，它还没有采用 Type C， 那我相信在这样的压力之下，苹果未来它的在手机的部分 iPhone 的部分来讲，应该也会全面性的采用 Type C 的部分。所以你可以看到最近 Type C 的股价说真的蛮强的。为什么会强？因为就是一个汰换潮，就是说整个再加上 iPhone 之后，我想整个 Type C 的需求当然非常大。那另外一块就是在所谓 Type C 的所谓的 PD 的部分，就是快充的部分啊。当然快充它分为 USB PD 跟 QC 的部分，就是跟高通的一个部分。好，那其实大家可以看到，其实不管所谓的一个，当然假如你苹果采用了 Type C 之后，我想快充这一块当然它也会出现爆发性的成长。另外的今年笔电的部分来讲， Type C 的部分它的 PD 的一个渗透率有可能从30-40%翻倍到60-70%，也就是说有可能6成或7成，也就是说它的成长性来讲的话有可能会翻一倍。那假如是这样的状况之下，其实你可以看到快充的部分，你比如说像2436的伟全电、3588的一个通家，或者是5471的一个松汉，我觉得快充的这一块来讲的话，尤其通家的毛利率真的蛮高的啦，它的逐季的成长性蛮高的， EPS 来讲的话今年应该也会出现爆发性的一个成长。